各位弟兄姐妹平安，牧师要邀请你跟着我们的敬拜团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哈利路亚。哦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我心，着路上的光成为我脚前的灯。哦主，求你坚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求你带领我，使我不会再退缩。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使我能成为你所喜悦的儿女，使我的生命能够彰显你荣耀。哦主，求你保守我的心，我的意念，使我能够遵行你旨意。我愿将你话语深藏在我心，做路上的光成为我脚前的灯。哦主，求你坚固我信心，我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向前行。因我知道有时我仍会软弱，求你带领我，使我不会再退缩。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中，好让我一生能学你的样式，我需要有你在我生命当中，主啊，我要选择那上好的福分，主啊，我要选择你指引我的道路，主啊，我要选择接受你的救赎，在你的光中，主啊，我要选择荣耀你，主啊，我要选择用我的生命来敬拜你，主啊，我说我别无可夸，唯有可夸就是神，你是我的盾牌，你是我的帮助。主啊，谢谢你用你的慈善爱说，牵引着我，借着十字架，透过十字架赦了我的罪过，使我得以站在这救恩的磐石上。我赞美你，感谢你。亲爱的主，谢谢你让我们一早就能来敬拜你，来荣耀你。主啊，我真是感谢你，
我真是渴慕你的话语进入到我的心，让你成为我路上的光，脚前的灯。也愿求神啊，你真是帮助我，让你能够活在我的心里面，让我就活出你的样式来，让世人看见我，就如同看见你一样，好像他们就喜欢这样的有耶稣的容面，他们渴慕来亲近我们，渴慕亲近有祷告有能力的人，因为主啊，你在我们身上所做的是美好的事情。求主你真是帮助我，在今天早上我们就得胜了，我们就被祝福了。谢谢你神，将荣耀都归给你。谢谢你主。主，是的，我们谢谢你。主啊，在这美好的一天的早晨，主，我们要将自己的心、意念、我们的眼光、我们的耳朵、我们全人都要交托给你。主啊，是的，离了你，我们什么都不能做。主啊，是的，求你来帮助我们，愿你的爱充满我们，愿你的灵在早晨就充满我们，让你的灵在我们生命当中自由的运行，来掌管，来带领，好叫我们待会主，我们要读你的话语，主，我们要领受你来的信息，这些都可以进到我们的生命里面来。主啊，是的，好叫我们所听的这早晨在敬拜你的时候，我们的心就因为遇见你，因着你的话语充满，因着你的灵充满，我们就满足，而且我们有刚强壮胆的心去面对新的一天。主啊，我们要赞美你，敬拜你。好，主啊，叫我们因着这样的早晨，我们今天可以学你的样式，能够过着一个得胜使你得着荣耀的一天。我们将这一切交托仰望在恩主的手中。亲爱的主，谢谢你，你道成肉身成为人的样式，而我们今天领受你的道，也愿你的道让我们实际的生活当中能够行出来。愿你的儿女透过圣经认识你的样式，认识你的风范，认识你的心肠，认识你所爱的，而实际的在生活当中能够彰显你的荣耀。愿每一个你的儿女因着彰显你的荣耀，而这些还没有认识耶稣的人就说有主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所以我们今天早晨真的是感谢赞美你，谢谢你透过诗歌的敬拜再次调整我们的眼目来到你的面前，也透过圣经的话语来认识你，将一切的敬拜荣耀都来归给你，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弟兄姐妹，今天我们要一起来思想圣经当中的一段的信息，这个信息是在诗篇119篇65节到74节，我要请欧阳弟兄来带领我们读这一段的经文。耶和华，你向来是照着你的话善待仆人，求你将精明和知识赐给我，因我信了你的命令。我未受苦以先走迷了路，现在却遵守你的话。你本为善，所行的也善。求你将你的律例教训我，骄傲人编造谎言攻击我，我却要一心守你的训词。他们心蒙之由，我却喜爱你的律法。我受苦是与我有益，为要使我学习你的律例。你口中的训言与我有益，胜于千万的金银。你的手制造我，建立我，求你赐我悟性，可以学习你的命令。敬畏你的人见我就要欢喜，因我仰望你的话。谢谢欧阳弟兄，最后一句话说，敬畏你的人见我就欢喜，因我仰望你的话。神的儿女们照神所说的话去做，这是理所当然的。诗篇119篇是圣经当中非常长非常长的一段的经文，总共有176节。在这176节当中，当你仔细的去读，花一点的时间归纳，这当中一直有一个主题，诗人不停的提醒我们，就是主的话。我们刚刚所读的这一段短短的经文，主的话、主的命令、主的律例、主的训言，
其实都是在谈上帝要对我们所说的话。在我们的生命当中，到底上帝的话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分量是多少呢？在我小的时候，非常小的时候，我都对每一件事情都很有好奇心。那个时候家里有个插头，我记得我的爸爸妈妈包含我的阿公阿嬷都警告我，那个插头有电，不要去玩，因为很危险。牧师小的时候是非常顽皮的人，所有的事情都要亲身试试看。尽管我的父母，我的爷爷奶奶不止一次的警告我不要去玩那个插头，可是我还是忍不住。于是我就用阿嬷她在头上的那个很像簪子长长的一个金属去试试看到底他们所说的电是什么。当然你很清楚知道我的后果就是被电的痛哭流涕。我们生命当中常常是这样，生命其实是一连串的学习，很多次呢，那个学习是透过我们身旁的人的亲身经历，他的教导，最好是还没有发生的时候我们就学习了，以至于就不会有那样的事情发生。可是有时候生命的学习却不是这样，如果你跟牧师小时候一样铁齿，你就非得要去试试看，以至于让那个结果，那个不好的结局好像成为你的老师一样来教导你。我们的人生当中就好像有两个老师，一个是我们愿意顺从智慧，我们愿意顺从神的话去做那些可以免掉灾害的事情。另外一种呢，也许我们就在那个过程当中学习经验，学习承受那个后果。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晓得哪一个是你生命当中的老师，我想都有吧。可是今天透过诗篇119篇这一段的经文，它是在提醒我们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圣经当中所说的智慧，其实就是神自己，就是神的话语，神在圣经当中的启示，所显明神的性格，以及神在我们生命当中每天的带领。我们需要透过圣经的话语来认识这位爱我们的神，如同这一篇诗篇刚才65节所谈到，照你的话善待仆人。我们的神是慈爱的神，他爱我们，他的慈爱遍满大地，他希望他的儿女们可以享受他的慈爱，以至于他在圣经上对我们这样说，我们当行什么，不当做什么。当然你可以选择不照圣经的话做，可是我想那你选择的就是用后果来当你的老师。这段圣经不停地提醒我们要让圣经当中的智慧来当我们的老师，而不是用那个结局那种不好的后果来当我们的老师。牧师那么小就学习这件事情，长大之后会好一点吗？没有。我记得当我大了一点了，可能是小学二年级三年级的时候，我们很喜欢去收集一些爆竹剩下来没有爆的一些里面的火药，因为把那些火药收集起来，然后用火一点，然后就会产生奇妙的火花，就觉得好好玩哦。大人说你玩这个东西没有关系，可是请你一次不要把很多的火药放在一起。铁齿的牧师就觉得真的是这样子吗？于是把收集了很久很久那个在每一个小爆竹里面的火药把它收集起来，带着我的表姐跟我的表弟想要尝试一下美丽的那个烟火。那一天把头发把眉毛都烧掉了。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不晓得什么是你的老师。圣经提醒我们，他的命令，他的训言，他的典章，他的律例，他的话，甚至他在圣经当中透过这一些人真实的去经历上帝的爱的时候，
希望我们可以从圣经当中来学习。我深切的期盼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的生命不需要用后果那个不好的结局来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导师。我祈求每一位弟兄姐妹都有圣经当中所说的真智慧，就是在事情未发生以前我们就来到他的面前来寻求他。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的人生非常的短暂，摩西说人一生的年日不过是70岁，若是强壮可以到80岁。我不晓得我们的弟兄姐妹您现在的年龄是几岁呢？10岁的时候你在忙碌什么呢？20岁的时候你又在忙碌什么呢？30岁的时候你正在忙碌什么呢？或者在40岁的你在忙碌什么？好不好，不论你今年几岁，今天的信息提醒你就在这个时候来到主的面前，让圣经成为你的引导，成为你的导师。不要一个10年过去了，人生很快的，8个10年人生就过去了，好不好？就在这个时候让圣经成为你的老师，求主带领我们，让我们可以去学习圣经当中的真智慧，去享受诗篇119篇所要告诉我们的，他所要给我们的福。学习他的命令实在是我们一个很大的福气，我们需要常常领受圣经的话语。我们可以花很多的钱去学习一个课程，可是各位弟兄姐妹，圣经就摆放在你的家中，甚至你的圣经很多是别人送的，是免费的，可是我们却不常常去翻阅它。上帝用了许多的人，他们的身份不同，有做先知的，有做君王的，有家庭主妇的，有娼妓的，有做渔夫的，有做木匠的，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工作。可是在圣经当中，这些不同工作的人他们一起经历神，而这样子的一本书就是这一些人经历神的过程。而神的儿女们，好不好，牧师要邀请你一起来到主的面前读主的话语，不要再把你的圣经跟那些过期的杂志书刊放在一起，不小心就被回收掉。也许你的圣经已经堆放在那里灰尘满布，好不好，牧师邀请你就在今天把上面的灰尘擦去，打开圣经读它吧。或者你把你的圣经放在家里精美的玻璃柜里面，舍不得翻它，因为那个圣经很有纪念价值。各位弟兄姐妹，翻开那本圣经吧，不要怕它有皱褶，因为神喜悦我们读他的话语。牧师在今天只做一件简单的事情，就是邀请你来到主的面前，进入神话语的世界，来听从主的话、主的教训、主的命令。如果可以的话，每天读圣经，也做一些灵修的笔记。我相信有一天你再回来看，你会惊讶你生命的成长，不再只是空白的10年、10年、10年的过去，而是有主恩典的痕迹在你的生命当中。好吧，我要邀请各位弟兄姐妹一起来祷告。首先我们要来祷告一件，求主让我们明白我们人的智慧不足，我们需要有一位神，我们需要神帮助我们，我们需要有指引的，让我们可以来寻求神的话。人的智慧真的是很有限，不要再去追寻那些世上的那些智慧，而来到主的面前寻求神的话，好不好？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是的，主，主啊，请你给我一颗信心，给我们力量，主啊，给我一个真正的平安与智慧，叫我真实的在你的话当中去寻见，去找寻你，去看见神，亲自走过的神的面前，主啊，可求你就赐我的智慧，好像我们都可以更多的去爱你。主啊，是的，我需要你。主耶稣，我们谢谢你，主啊，智慧从你的话语而来。主啊，你说我们当渴慕你，渴慕你的话语。主啊，昼夜思想耶和华律法的这人变为有福。
主，当我们思想你的话语，主，我们就成为一个有福的人。主啊，我们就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我们就按时候结果子，叶子也不枯干，凡我们所做的尽都顺利，这是神你的应许。主啊，因着你的话语使我们得着那应许的力量。主啊，再次求告你的名，主帮助你的儿女们，主啊，真的有智慧，真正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就是来到神你的面前亲近你，聆听你的话语，读你神的话语。主啊，让我们的生命因着神话语不断的更新改变。主啊，我们没有力量，我们没有力量，若不是神你圣灵的恩膏，若不是神你话语的力量，主啊，我们岂能够让我们的生命更变得更丰盛。主啊，唯有你，唯有你的话语是我们的力量。求你帮助你的儿女们，让我们在你的话语当中真正寻求到神你的真智慧。谢谢主。接下来我们要继续要来祷告。亲爱的弟兄姐妹，现在后果，那个犯罪之后的后果，或者是走差了路了之后的后果，是你的导师吗？你正在那样子的一个苦果当中，正如这个诗人说，我未受苦以先走迷了路，他在那个痛苦当中。我要邀请你不要再沉溺在那个痛苦当中，神永远给你一个新的机会。在主的面前，今天神要来鼓励你，跌倒了站起来好不好？就站起来。如果你连站起来的力量都没有，好不好？我们就一起来祷告，求主让我们远离这些失败对我们的捆绑，在今天重新站立在主的恩典当中，重新愿意亲近主，按照主的话语来行事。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主啊，是的，主，我知道主，我们不是靠人可以站立的，我们真的是在我们现在是要站立的。主啊，唯有你是我们力量，你是我力量的泉源。主啊，谢谢你，求你帮助我们，求你拯救我们的脱离在过去受重伤受到的能力。主啊，恳求你帮助我们，继续这些人为我们走奔跑，释放我们，还是我们的主啊，让我们交给你。主耶稣，是的，今天早晨我们要满心大声的来呼喊主耶稣基督。Amen. 是的，主耶稣，我们要呼喊求主耶稣，求主耶稣赐给我们从天而来的智慧。Amen. 让我们知道主你的话语在告诉我们怎样走才是主你要我们走的道路，如何走才是要走到主你的祝福当中。Amen. 是的，主耶稣，你的话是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Amen. 主耶稣啊，求你来坚固我们的心，我们的力量，使我得以勇敢的来在主你的面前来向前行。主啊，因为你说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是的，让求主这个智慧再次提升我们的灵，提升我们，提升我们的灵，大大大大的赐福给我们。主耶稣，是的，我们需要你，我们需要你来引领我们走正确的道路，我们需要你来引领我们走那美妙美迦南美地之地。是的，主耶稣，我们再一次的来呼求神，再一次的来抓住神你的手，再一次抓住主你给我们的祝福。主耶稣啊，引导我们走到主你的前方。主啊，让我们大大的来呼喊神你的智慧是如此的美妙。主啊，你的世界，你的爱是何等的广大。是的，主，我们赞美你。是的，主，你的话语胜过千万的金银。各位弟兄姐妹，不要再把圣经放在家里的角落当中，让它充满你的生活，但重要的是去读它。当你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神透过这一些先圣先贤们早就已经说过了，而让神所赐的智慧成为你生命当中的导致。我们不需要再从后果当中来学习，在那里痛苦，然后每一个人今天就得着一个智慧，在主的面前领受主的话，好吧？我们就一起来宣告，让每一个人每天可以读圣经，全心追求神所显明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旨意，好吧？我们就同声开口来祷告。主啊，是的，主，我还是要再次宣告，主，是的，我不相信是主，主在神的话语当中扎根。主啊，唯有你的话语是我们的力量，哦，唯有你的话语是引领我们的。主耶稣，我们谢谢你，主，让我们再次立定心志追求跟随你。主啊，让你的神的话语引领我们走这条属天的道路，让你的真智慧引领我们前面。谢谢耶稣基督，谢谢。主啊，是的。主啊，你说在这世代，主啊，我们个人偏行己路，如羊走迷一般。
主啊，是的，所以我们要更多的来寻求你的面，主啊，我们要更多的来寻求你的话语，主啊，成为我们生命的帮助，主啊，恳求你这个时候，主啊，降下你的圣灵来，主啊，帮助我们明白你的话语，主啊，开启我们的悟性，开启我们的智慧，主啊，你教导我们来遵循你的律例典章，主啊，帮助我们活出你的话语来，主啊，活出你智慧在我们的里面，主啊，主啊，让我们的生命完完全全的，主啊，能够被主你来使用，主啊，让我们一生当中，主啊，我们真实的能够活在你的话语里面，主啊，我们要用你的话语来帮助更多的人，主啊，我们真的是呼求你的圣灵来帮助我们，主啊，领受那更大的智慧在我们当中，主啊，让我们能够更多的来领受你的话语，主啊，成为我们一生一生的帮助。感谢你，主孩子，求你开启我们心中的眼睛，好叫我们看见你话语、你律例、你命令的奇妙。在我们生命当中，我们不是没有人能够帮助我们的。主，你早就赐下圣经，成为我们脚前的灯，路上的光，让我们就照着这个光的引领，在主的面前行走不滑跌。感谢赞美主，我们就一起来敬拜我们的神，哈利路亚。我需要